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个礼拜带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就在肺炎疫情和弗洛伊德事件霸占美国新闻版面的同时呢，民主党总统参选人前副总统拜登也毫不意外，在6月6号的党内初选中笃定赢得提名资格，他即将正式从参选人变成候选人，挑战现任总统川普。从最新的民调来看，不止川普本身的执政满意度在各种事件冲击之下大幅下滑，以年底的总统大选选情来说，川普在全国整体支持率也落后拜登8%左右。当然啦，到11月投票日之前，变数还很多，实际上呢，也应该深入各州的选情去分析。但大致上看起来，拜登是有一定的胜选机会。那回顾过去这2年，从贸易战到疫情的责任问题，川普几乎都跟中国是针锋相对，也让美中对抗的格局快速形成。那如果拜登当选，他的对中政策会是什么？传统上被视为比较亲中的民主党，如果上台，会不会跟川普现在的路线有所不同呢？先来看看最近选战中双方阵营的主张是什么。随着美国受到肺炎疫情重创，川普多次指责中国隐瞒疫情，也大动作表达对世界卫生组织的不满。4月中，川普阵营还释出一支竞选广告，指控拜登太亲中，没有把美国利益放在第一。China is going to eat our lunch? Come on, man. They're not bad folks, folks. 随后，拜登阵营也发影片还击，回过头来指控川普才是太亲中。在疫情爆发初期，为了赶快签订贸易协定，不敢要北京政府负责，等于出卖国民的健康。President Trump went soft on China when it mattered most. Joe Biden will insist that China live up to its responsibilities. 拜登的外交政策资深顾问苏利文5月份接受路透社专访的时候呢，就进一步强调，川普虽然常常骂中国，但都是打嘴炮，缺乏实际的行动和成果。例如，中美贸易谈判谈了4年，但是呢还没看到改变。在新疆、香港和国安战略议题上，大部分都是由国会主动提案。那至于在外交方面，川普让美国跟亚洲和欧洲的传统盟友越走越远，同时也让美国在国际组织的影响力衰退。苏利文表示呢，相较于川普让美国单挑中国的局面，拜登将会联合其他理念相近的国家一起对中国施压。不只希望在不公平贸易措施、窃取科技等长久以来的争议上，更要大力要求改进人权问题。针对拜登这一轮猛攻，川普阵营则是回应拜登才是亲中候选人，认为拜登从政这40年来对中立场一直都非常的友善，是有迹可循。另外呢，川普阵营也好几次指控拜登过去担任副总统的时候滥用职权，帮助在乌克兰和中国公司当董事的2儿子杭特赚取利益。川普因为施压乌克兰总统调查拜登父子的丑闻，去年2019年底遭到国会弹劾，不过呢，最终表决没有过关。那同一时间，杭特他也强调，川普阵营指控不实，也拿不出证据。但是呢，因为不想再增加父亲选举的压力，在去年10月就辞去中国投资公司渤海华美的董事席次。事实上，拜登最近对中国硬起来的态度，确实让一些人有点惊讶。毕竟他长久以来的立场确实是支持让中国更加融入国际体系。最有名的例子呢，就是90年代美国政坛为了要不要给中国最惠国待遇，也就是降低双方贸易壁垒、增进两国往来的问题，有过一番激辩。而拜登呢是站在赞成方这一边。那后来在2000年，美国国会表决通过给中国最惠国待遇之后，隔年中国就正式加入了世界贸易组织。拜登2001年访问台湾的时候就解释，他之所以支持中国更融入国际体系，是因为他相信中国的利益越跟其他国家绑在一起，就越得接受国际之间公认的规范和原则，否则呢，潜在的损失会非常大。One of the reasons I am one who believes we should engage, as your president believes we should engage the mainland, is because I think the more they have to lose, the more they are likely to begin to accommodate
international norm. 那其实不止拜登啦，这一套促进中国的国际交流互动是好事的论点，其实是30年来民主党面对中国的主流想法。不过呢，这套思路其实近年来已经出现转变。如今，拜登跟川普在比赛谁比较反中，可能不只是为了吸引选票的短期选举操作，更代表背后的逻辑已经出现变化。那在过去20-30年里面，其实不只是民主党，是整个华府、整个学界，他们都认为中国的经济开放也会带领中国的政治走向民主化。毕竟，因为他们知道美国的政治人物，他们是经历过苏联倒台的，那所以这个苏联倒台就会让他们觉得共产集权是不可能延续下去的。然后再加上整个中国领导者，他们也一直说中国就是一个和平的崛起，那中国会成为国际体系里面的负责任的角色。但是我们也看到，在过去10年当中，不管是情报机构或是我们的媒体，都一再的很多的报告跟报道，他们开始揭露，譬如说中国一直在窃取美国的机密还有最高技术，或是我们看到中国政府在压迫维吾尔族的或是穆斯林的这些少数民族。当这些资讯就一个一个爆出来的时候，华府越来越多人从这个梦中里面醒过来了，他们也发现中国并没有往自由开放走。那我觉得打醒美国整体华府最大的一记拳，我觉得是当习近平他宣布解除任期制的时候，那个时候就有很多整个华府的风向，整个对中鹰派就起来了。美国对中国的想法改变，其实也不局限于政治人物，一般民众的立场也在过去15年来出现剧烈的变化。美国民调公司皮尤研究中心每年都会调查大众对中国的态度，发现2006年曾经有过半美国人对中国持正面的观感。然而历经多次交叉之后，先是在奥巴马任内出现黄金交叉，接着呢又在川普上台之后，观感越拉越开。今年3月份，在疫情爆发的结果之下，持负面观感的比例来到66%，是过去15年来的最高点。那另一份4月份的民调呢，则是分析共和党和民主党选民如何看待中国在疫情中扮演的角色。结果发现，虽然共和党支持者相对比较反中，但基本上两党选民的立场是一致的。那换句话说，不论川普或拜登，共和党或民主党，考量到民意的风向，都得对中国拿出更强势的立场。只是拜登阵营还没有说明，如果当选，具体会怎么样联合盟友来制衡中国。如果他真的选上了之后，他的扩大国际合作的这个策略，到底是会变得说是带领着欧洲国家跟美国一起对中强硬呢，还是他会跟欧洲一起对中国放软？那说真的，拜登会往哪里走，真的很难讲。那尽管拜登会怎么做都还是未知数，不过从民调数字以及近年来华府政策圈的思维转变，可以看出来，美国面对中国的主流想法已经从过往多接触、多交流、促进民主开放，慢慢转向必须采取更积极约束中国。那在11月3号的大选投票日之前，川普跟拜登将会在电视上面对面辩论对中政策，也就值得我们继续观察下去。各位大风吹，我们下回见。大家对拜登的印象还是一样，他就是一个典型的政治人物。他的态度，大家会期待他不要反反复复的，不会像是川普这个样子。所以当今天拜登他说他要对中强硬的时候，他恐怕在政策上面可以转变的空间变得比较少，他不能说变就变，像是川普一样。那对台湾人而言，可能大家会觉得比较乐见。最后还是要来感谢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们，尤其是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翁义顺、钟宣厚、资玲丽、9man、应中豪、Sniper 711、张宇安、吴振宇、炒饭小子、Miles Takulin、王俊哲、Twitch 搜寻肉干肉质批发零售、Jenny Lu、Nikki 台湾、Vin A、Eddie Chen、金爪机械 Jason Lin、胃酸人 K， 还有 Kevin 徐，谢谢你们，谢谢。